快救命啊！积水淹没马路，整条街仿佛成了漂漂河。民众驾车行经，看见眼前一幕，惊声连连。小心小心！强台康瑞携带豪雨以及超强阵风，花莲地区遭到强烈冲击，不仅多处淹水，连路树也不敌强风吹袭，应声倒地。你不要卡树枝这整条路都被埋掉了。树枝四散在一地，阻碍汽车通行。红叶村落的淹水状况也是越淹越高。滚滚泥流不断涌出，家门变道变成河道，住户站在家门口前束手无策，就怕站在路边会被冲走。邻居喊话：“赶快进门！”有人在那边呢。虽然台风还没登陆，不过花莲已经可以明显感受到风雨。寿丰乡山边路2段路边排水沟暴涨，导致泥沙土石直接淹没马路，甚至冲进民宅里面。因为这边可能是地势比较低所以很容易淹。因为它底下已经没有地方那个排了所以它只能挤上来。排水速度远比不上积水的快速，居民好担心，就怕雨势不断，造成大规模的土石流。小心小心小心！举步维艰，涉水回家，当地居民面对强台肆虐，严阵以待，就怕这风雨会越晚越猖狂。3立新闻吕燕蔡耀贤花莲采访报道。